现在是北京时间的6点1刻，早上。然后昨天晚上放的温泉水量差不多了。如果要是凉了的话，再兑点这个开的温泉水它这个温度能达到90度左右，还是不错的。然后今天呢，上午泡完温泉，买点猪肉带回北京，我就先提前回去了。吕大公主在这儿再泡个1、2天。开泡了啊！行了，不能再往上照了。哎呦，太舒服了啊！就是好多人不理解，然后就说你两口子怎么那么爱泡温泉呢？我说心里话，我这3天没产油，就没抹油，能懂吧？什么都没抹什么大宝这个那的都没抹看到了吗？是自然的皮肤的光泽。要跟家你脸是有白皮子。对，还有人嘴边还起着白皮儿什么的，是吧？然后呢，体验感特别舒适。泡完温泉的感受就是那脸从里到外透着又白又粉，水润，不缺水。透凉最主要这3天吕大公主没咳嗽，为什么要来？而且她还有颈椎病。颈椎病2年也没犯，然后在家做羊膜热敷做颈椎操是吧？然后时不差的到这边泡温泉，我觉着对于脖子腰腿疼的人特别友好，是不是？舒适，就是舒坦，真的。就是你在家你还得做饭弄是吧？你还有成本的。有人说花那个好几百块钱，开200多公里。来回的得有500公里，就为了洗个澡泡个温泉，不值。千万别有这个心态，这个心理。如果您要出去玩是吧？那时候放松高兴跟姐们儿老哥们儿是吧？家人出来就是玩的。如果你考虑那么多成本，那您哪儿也别去，是不是媳妇儿？没错。所以说呢，我特别支持陪着媳妇儿陪着家人是吧？出来放松，泡温泉。就连我儿子都说，泡完温泉之后1个礼拜那个腿不长酥皮儿，就是你再怎么洗澡搓澡，他这个也长。如果你泡温泉，它应该有硫磺，知道吧？倍儿光溜，可好了还有人说，尽量少出去洗澡什么这那。这玩意儿您自己消好毒是吧？再有一个温泉就是杀毒的。我个人感觉我去的地方反正挺干净卫生的，是吧？自己看。挺满意是吧？太舒服了。一会儿提前享受退休生活。对，43岁提前享受退休生活一会儿洗完澡吃完早饭买猪肉，中午吃完饭咱就回北京了一会儿看看猪肉怎么样。我不回。再让媳妇在这边泡几天，玩吧。泡温泉随身带点水果。这一天一定要多喝点水，多喝点水，要不上火。哇塞！看看这种湿度，这边的空气湿度是吧？清新程度是不一样的。哇塞，这大心！爱你，幸福健康快乐，爱你，好事成双。你看这种湿度，你说嗓子能不舒服？真是，我说这3天怎么没咳嗽呢？加湿器你有了。还真是。7家温泉的第3天早饭开饭了小花卷儿、酸萝卜、咸菜丝儿，这是紫甘蓝，每人1个鸡蛋，小米粥、米黄，全是双份的开吃了。7家的米黄、豆干什么的都可以带到这儿，特别好吃。蘑菇是吧？就说个不行，这次没赶上那大集着急走了我就。一会儿还得什么的。上课学习，我俩先撤了。下来，你跟着他这儿待几天？要赶上大集，你给我买点什么豆干什么的，扒下来吃。那个不用赶大集，能那车就来。对。还有那杏板什么的，就是白的，包好的那个。大集。上哪儿找去？万一你要赶集，我估计你不在这儿，我们不去。是吧？没有你带领够呛，那你说吧。给老太太带领着也行。对，他哪带着呀？可以问问3老是副队长。一定要多穿点
大羽绒服啊，棉衣棉裤什么的，一定要多穿点，巨冷。你们看看冷不冷这儿？这车给冻的，一层冰，瞅瞅，全上是冰花了。今天在这个国辉温泉民宿啊，第3天啊，我就买点肉烧回去，然后他们再住几天。这父子俩，这叔叔卖的肉挺好吃，买了好几年了。猪尾巴咋卖的？排骨多少一斤？排骨不是猪尾巴咋卖的？五花肉呢？五花肉13，小12，全块钱10。这还是老猪尾巴。来一整扇，老猪尾巴，就现在开剁。蛋肠。我带这件排骨呢，我父母那儿不需要了，已经。上回给带的挺够，挺足的。这一扇给老丈母娘拿着，过年吃。给我们家老太太买点猪尾巴，别的说不需要，什么都不需要。买了10多根的猪尾巴。有人问我饭后有什么娱乐活动？乒乓球、小麻将。小排骨，中午开饭了啊！今天来一个炖小排骨，这是土豆和牛肉，应该是。那边都是热菜，这边都是牛肉吗？是。这边应该是粉条和这个豆腐。那孩子哪不叫呀？羊杂汤，真是牛肉。蒸的这个鸡蛋糕，醋溜白菜。哎，这回好了，这回不放那么多辣椒和这个花椒了和姜了。这是白菜炒的羊杂。哎，听咱们建议了，不错啊。味儿也好吃。蘸汁豆腐、拌豆干、肉皮段、拌凉菜、生菜、黄瓜蘸酱，炒一个黄瓜鸡蛋片，不赖啊！大米饭成盆，开吃了。大米饭成盆。吃饱了，完了以后返回北京了我。要吗？开吃了啊！哎，人家这老板挺好，咱们提这意见，人家采纳了是吧？这个还真是土豆炖牛肉啊。哎，这菜色真是。第一天来的吃有点辣，姜多是吧？辣椒多，花椒多，这回全给去了。因为中老年人呢，他不喜欢吃辣，是不是？排骨，吃中午不喝得了，气酱更蒸的不错。吃呗。刚才说没有胡椒粉呢，好吃，这好吃好吃。给你炒点这个。不错啊，炖牛肉。不错。这不错。这排骨味道真的挺好吃，是吧？是吧？虽然是老式做法。这只还是我从那个。豆腐不错哎。哎，还说冻点豆腐呢。明儿早上你让我来，明儿不就可以弄？这一宿就能冻上。挺好。这就行，这挺好。这醋溜白菜炒的也不赖了，今儿。是。比那天改善多了，那天太辣。哎。得有滋味是吧？吃的不错。我今儿都饿了，上午泡2口。今儿这菜做的都挺好。挺好，挺好，挺好，有滋有味儿啊，顺口就行，不要求多好，是不是？我们就回北京了，然后李大公主跟这儿继续再泡啊，踏实玩吧。回见了。还有点舍不得我。有点舍不得啊，拜拜。